谂，独回望旧事前尘，是对与分错又太认真，自觉满心里又理会讽刺与质问，对谣言反应甚为着紧，受了教训，得了书经的指引，然而看得透，不再自困，但我有分数，不再像以往那般笨，没泪痕，轻快笑着行，冥冥中都早注你你孤魂，是错永不对，真永是真，任你怎算安守我本分，始终伤心沉默时间，非有功理，神言莫冒犯别人，遇上冷风雨又太认真，自信满心里又理会讽刺与质问，笑骂由人，洒脱地做人。